所超商里，一台黑色大型贩卖机就放在那，点按荧幕会发现真的是洗金耶，上面不是一般的饮料或零食，竟然是满满的黄金商品。来到连锁超商，不只能买食物、饮料或各种生活用品，现在还有贩卖机能买黄金。现在记者就直接带你来买买看。手滑页面可以看到有金条、金币，还有小金豆等超过20种的黄金商品，平均价格从700到8000都有。挑选好，用电子支付结账，不用一分钟就能买到。开卖不到一周就已经有2款售完，看准近期黄金市场火热，超商和贵金属交易中心合作，首次设置黄金智能贩卖机，上方装有监视器随时监控，机台每天金价都会变动。7 就有的话其实就蛮方便的。黄金小物越来越夯，不止贩卖机主推迷你的黄金商品，传统银楼也有。薄薄一片纯金手机贴片能贴在手机背板上，全台北进货量至少上100张，店家每次进20张起跳，有时候短短几天就能卖光。还有0.27钱的纯金迷你元宝和星星造型，每颗大约3400元，月卖20颗以上。业者也透露，有人一次买15颗当投资。有些人都把首饰拿来换成这些小物啊什么的，是好投资、好收藏，而且好分散。21号银楼金价又再创历史新高，每钱来到11010元。国际金价也因为中东局势不稳定和美国大选影响，来到每英两2725美元，持续高涨。也难怪不止卖，卡位抢买的人也不少。东森财讯中央局王安平台北报道。